这对高中情侣终于迎来了幸福的结局。女孩的父亲下跪向男孩父亲求和，希望他可以同意孩子们把小孩生下来。英珠父亲表示他们已经无法改变这没出息的一生，但是绝对不能让孩子们以后也过着这样的生活。他希望两人为了两个孩子可以重修旧好，忘记以前那些不痛快的事，给孩子们一个温暖可靠的家。而在学校方面，班级上的女扛把子拿着全班同学的签字一起给校方施压，因此学校同意了英珠可以一边上学一边生娃。可是尽管学校同意了，但是这两个成绩很好的模范生却也引来了其他老师的非议。꼭이런모범생들이뒤통수를치지그렇지사랑이뭐죄예요임마애들이니들을보고뭘배우겠어전교회장부회장이돼가지고창피한줄도모르고面对这位老师满脸的嫌弃，他们并没有难过。随后两人就被班主任叫到了办公室，班主任表示学校虽然同意了两人的事情，但是也需要家长的同意才可以。就这样，英珠打电话叫来了父亲，班主任告诉英珠父亲，英珠的成绩很好，极有可能考上首都大学为学校争光，让他要全面支持英珠，并保护好他将孩子顺利生下。得到所有人的同意后，阿贤每天早上都会来接英珠上学，害怕累到英珠，他就给英珠背书包，两人在家门口就开始手牵着手去上学。他们的亲密行为被父亲的老同学撞见，老同学则骂两人年纪轻轻不好好学习就谈恋爱，问他们是不是疯了。可就在这时，楼上却传来了阿显父亲的声音。영부야냅둘하게아이들오면한부부라양가부모가허락한관계아니야기가막히지어린것들이벌써서방이있고마누라가있고애도있고장인도있고시아방도있고